好，开了。好，可以了。好。好哦。最后一次了，没了。
该拍的不错吧？我想。对啊。哎，可能为什么？你看这个角度就碰到了。对啊。对。没错，他碰到了。口盖还很细。对呀。没关系啦，至少你会看到画面的那个抖动有没有震动，没有像以前那么大。啊。它一定会明显的改善。啊，有的啦。要不然就是谢大哥，你再帮我做一个那个垫在这个下面。垫。因为它这个下面它其实是2个螺丝锁上去的嘛。知道啊。对啊，这个把它垫高就行了，拉高就行。哦。对啊，把这个尺寸量一下，孔径量一下，把它装2个洞，让它把它整个弄起来。哦，垫高重心不会变。这样子啊，就这里啊。对，这可能再垫高个角度，让它这个整个可以脱离。垫高重心不会变，那是风阻。对啊。风阻会变更大。没差啦，没有差那一点。